我们的职责，我们的使命，超级战士为荣誉而战。观众朋友们，你们好，欢迎大家收看我们这一期超级战士节目。这期超级战士节目呢，我们将首次走进一支消防部队，这就是山西省太原消防支队。让我们近距离地感受消防部队那紧张的训练生活，领略消防战士们那英武的风采。山西省太原消防支队组建于1948年，现编制消防官兵861人，各种执勤消防车辆173台，主要承担着全太原市的执勤备战、灭火救援任务。伴随着社会发展的步伐，在血与火的洗礼中，在全体官兵的努力下，太原消防也逐渐成长壮大起来，成为了太原市一支重要的不可或缺的力量，并在执勤备战、消防宣传、消防监督、灭火救援等工作中取得了可喜的成绩。太原消防将坚持信仰、秉承精神，以更坚实的脚步、更努力的拼搏，铺就更精彩的辉煌。消防员是与百姓关系最为紧密的危险职业之一，与其他危险不同，消防员们面对死亡的威胁更加的直接，更加的猛烈。面对威胁，他们临危不惧的精神更是源自于对生命的尊重。今天我们超级战士栏目来到了太原消防支队，在这里将要上演一场人与火的较量，这也是我们栏目首次面对消防员。让我们一起走进这支战功赫赫的消防铁军。大家好，欢迎来到超级战士比武竞技的赛场，我是超级战士栏目的外景主持人李延军。你们都是来自山西消防总队太原支队的精英优秀的消防员，但是在超级战士的赛场上，你们将面临的是强者之间的较量，同时你们也得到了一个机会全面展示你们的灭火救援能力，希望你们都有出色的发挥、出色的表现。下面有请教官十里泰新为你们戴上超级战士臂章。张泽坤，中士，体能充沛，勇猛过人。沈孝存，中士，身手矫健，机敏果敢。张高峰，上士，经验丰富，头脑冷静。王露露，上等兵，机智果断，敢打敢拼。孙振山，中士，专业过硬，处变不惊。刘斌，下士，素质全面，敢于挑战。宣布比赛开始。在实际执行任务的过程当中，许多火灾存在着不同的起火原因和情况。这第一关的比赛，我们主要考验消防队员们在火灾的现场面对不同的火源，他们随机应变的能力和内功灭火的能力。待会儿他们将身穿和我一样的全套的防护服，有40多斤重。大家再看我身后熊熊燃烧的火焰，距离虽然我站在外面距离有2米，但是我背部仍然有被炙烤的感觉。我们期待着他们有上好的表现。内功灭火比赛规则，6名消防战士根据抽签2人1组协作比赛。防管比赛模拟了火势范围蔓延至3层楼的火灾现场，2名队员要身穿全套防护服和空气呼吸器，
运用一辆消防车、三盘水袋、一个止水阀和一把水枪进入火场将火扑灭。比赛采用计时制，用时最长一组即告淘汰。消防战士在执行任务之前必须要穿戴全套的防护服及空气呼吸器，这使得消防战士必须要具备过人的体能。第一关比赛，孙振山和沈孝存率先上场。我们身上所背的护具有40多斤重，但是它对我们构不成什么样的威胁以及压力，因为我们在每次执行任务中都必须穿戴以及配备，所以都已经习惯了。他比我兵队穿上一年，我感觉他这个没有经验肯定比我比较多一点，所以说我感觉他把枪是比较合适。完了我感觉我铺热水袋吧，怎么说就是说三楼吧，虽然是来回跑好几趟吧，但是这个体力应该是跟上是没问题。预备开！面对3层楼的内攻灭火，消防战士必须要在比赛之前制定好相应的战术和极为细致的分工，因为在进入火场之后，消防员的视觉和听觉都会受到一定程度的干扰，所以只有各司其职，按赛前计划逐一完成自己的任务，才能最大限度地配合好搭档。本次比赛中，消防战士所使用的灭火剂叫做 A 类泡沫灭火剂，它主要用于扑救固体火灾。这种灭火剂既能迅速灭火，又能节约消防用水，具有环保、窒息效果好、灭火效率高等特点。由于比赛中的火势已经蔓延至3层楼的范围，所以20米长的水袋根本无法深入火场。这时，负责铺设水袋的沈小村必须要在孙振山上楼之前将2层的水袋铺设完毕，这样才能更加有效地节约比赛用时。而沈小存的另一个任务就是等待孙振山的口令，将之前连接水袋时关闭的止水阀打开。2楼的火势吧，对我们来说影响力以及阻碍也不算大，我相信我可以以最快的速度把它消灭掉。沈孝存通过对讲机接收到了孙振山的口令，并立即打开止水阀，而这也是整个灭火过程中最讲究两人之间配合的环节。此时，随着孙振山和沈孝存默契的协同，2层的火势已经逐渐得到了控制，而接下来第3层楼的灭火意味着他们还要再连接一盘水袋。而这个过程中，两人同样要通过对讲机进行沟通，但是火场中的声音非常嘈杂，无疑又给沟通上带来了一定的阻碍。但是作为与火魔对抗的消防战士，他们必须想尽一切办法来克服危机时刻中将会遇到或可能遇到的任何困难。在这个火场里边，它这个对讲机声音也不是很大，你如果不细听的话，你听得也不是很明白，所以说我俩之前就提前就说商量好了，他只要说一句话我就关嘴，就说我等上一段时间他再说一句话的话，我不管是听清没听清我就当着就开水。每一次连接水袋都要经历一次关水和开水的过程，所以为了确保这一环节不出现失误，孙振山和沈孝存在比赛前制定了非常周密的计划，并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这一方法的可行性。比赛已经接近尾声，此时的孙振山也在抓紧一切时间与这最后的火魔抗衡。沈孝存与孙振山以零失误的出色表现完成了在平时执行任务时需要4人班组完成的灭火任务。内攻灭火比赛成绩，孙振山、沈孝存用时4分33秒。第二组上场的是3组队员当中平均年龄最小的刘斌和王露露。我的兵龄比他长吧，然后我就充当一回老班长吧，经验比他稍微多一点，然后我就说我当水枪手吧，然后他说他来铺设水的，我相信他有这个实力。面对第一组队员4分33秒的优异成绩，灭火经验及兵龄都较少的刘斌及王露露必须要背水一战。
一层的火势是三层楼当中较好控制的，但是作为持枪灭火的队员刘兵，必须要以最快的速度为负责铺设水带的王露露打开一条安全通道。王露露要在刘兵灭一层火焰的同时，将连接到二层的水带铺设完毕，这无疑是节约时间的有效途径。但是怎样才能做到更加完美的配合，怎样才能更加有效的节约时间，这些疑问同样需要两名年轻的消防战士在比赛的过程中不断去摸索和体会。进入到第二层灭火是对两人之间默契协同的考验，但也许由于火铲的声音过于嘈杂，王露露始终没有对刘兵开水的指令做出反应。我相信他的实力，但是我卡时间了，停顿了两三秒以后我开了这个制动器了。没有收到指令，但王露露并没有一直等待，他根据自己的判断力果断地打开了止水阀的开关，及时配合上了搭档的节奏。但这个过程中还是使得他们较上一组队员慢了三四秒的时间。而接下来连接水带的过程，刘兵要在王露露关闭止水阀之后进行一次泄压，因为此时水带中的压力较大，如果没有放出足够的压力直接卸下水枪，很可能会使水枪崩开，造成不必要的时间延误。当时口崩开之后，我心里一下想一下，时间又得延长了，要是在平时救火中，这是个很严重的失误。然后我一转头看见连接三楼水带口在那儿，我赶紧拉上水带口，连接上，自己手中的水带口。王露露铺设好的水带，使得刘兵能够化险为夷，而接下来面对最后一层楼的熊熊烈火，之前出现的沟通上的问题还会再次出现吗？他上楼的那个路径比那个我下楼的那个路径肯定要短嘛，我下去以后我直接开始止血。王露露根据自己之前的经验精确地计算了时间，在刘兵连接上水枪的同时打开了止水阀的开关，在这一环节真正做到了完美的配合。两名年轻的消防战士在面对火舌时的勇猛顽强和危机时刻的果断冷静，使得他们顺利地完成了任务。内功灭火比赛成绩，王露露、刘兵用时4分42秒。最后一组上场的是所有队员当中兵龄最长的张高峰和与他兵龄相差5年的年轻队员张泽坤。我认为这是一个老班长，带枪肯定比我带枪好。他去带枪灭火，我给他辅助，我抛水弹，我对自己体力比较有信心。作为一名年轻队员，能够与自己的老班长张高峰搭档比赛，这使得张泽坤的压力非常大。而困难重重的比赛和前两组队员的出色表现，也使得最后上场的张高峰与张泽坤背负着比其他小组更大的压力。比赛开始后，作为一名老队员，张高峰表现得愈加沉着冷静。我当时一心想着就是你尽快把那个第一个换点扑灭，然后是跟我的搭档做一个他们畅通的那个通道。丰富的灭火经验让张高峰始终保持着较为平稳的心态。他知道虽然只是两人第一次搭档在一起执行任务，但是只要自己在灭火的过程中表现得更加自信，就能够最大限度地缓解搭档张泽坤的紧张心态。而此时的张泽坤似乎也感受到了搭档在行动上给予的鼓励，抓紧一些时间铺设水带。但就在此时，张高峰由于水带长度不够，无法扑灭二层深处的火点。他说喊他，他听得见，没办法，这个场只有靠我一个人，
换上头带，当时体力消耗非常大。当时发现水带不够长了，我就赶快往下跑，再往下跑，从下边开始往上推着水带，他就能拉我。如果说两个人在一块拽，这水带并不拽不动。一条水带在完全充满黑水泡沫时的重量有50多斤重，而接连到二层的两条水带加在一起，就有近110斤的重量。消防员在身穿全套防护服及空气呼吸器的情况下，独自一人根本无法移动水带。虽然张泽坤及时发现并帮助张高峰拖拽了水带，但这一环节上的严重失误也使得他们到目前为止的比赛用时较前两组队员慢了近10秒的时间。所以张高峰和张泽坤在接下来最后一层楼的灭火过程中，必须要在不出现任何失误的前提下及时想办法节约时间，而这也是他们争取晋级的最后机会。但是在往三楼跑的过程当中，我就想无论是和搭档的配合还是靠我自己的努力，尽可能的把时间抢回来。最后一层的火点由于燃烧时间较长，所以火势也越难控制，但是他们必须要将之前拖延的10秒钟时间争抢回来。此时的张高峰与张泽坤也意识到了这一点，配合得非常默契，但是他们到底能不能把握住这最后的机会，将之前拖延的时间弥补回来，就看张高峰最后的表现了。张高峰用最快的速度扑灭了最后的火点，但他们能不能晋级还要看裁判最后的计时结果。内功灭火比赛成绩，张高峰、张泽坤用时4分58秒。第一关的比赛已经结束了，在这一关当中你们都出色地完成了任务，表现出了一名消防队员应有的实力。但是比赛是残酷的，必须要有人离开这个赛场。张高峰、张泽坤，由于你们这一小组用时最长，我宣布你们被淘汰了，请离开超级战士的赛场。虽然第一关就被淘汰了，但是参加超级战士自己也有很大的收获，以后我会更加刻苦的训练，如果还有机会能够踏上超级战士这个赛场，我一定会更加努力。这次能够参加超级战士，我也是做了精心的准备，确实没有想到第一关自己就失败了，还是挺不甘心的，今后自己会更加努力，我会回来的。第一关的比赛呢，到这里就结束了，相信三组消防战士的精彩表现一定给电视机前的您留下了深刻的印象。现在呢，我们就现场连线一直在前方近距离关注比赛的外景主持人李延军，看看他是不是有更加震撼的感触。李延军，现在现场的情况怎么样？张丽，我们第一关内功灭火的比赛已经结束了，我相信你在北京的演播室里也一直在关注着我们六位超级战士的表现。现场我感觉他们今天准备的都非常的充分，而且比赛的过程当中呢，既果敢又机智，现场看来进行的是既精彩又惊险。是的，那么我在演播室呢也感受到了比赛现场那紧张的气氛，三组队员的精湛表现让我们这些普通的观众切身体会到了作为一名消防队员的艰辛和重大的责任，所以呢，也让我们更加期待接下来的比赛。你说的没错，让我们继续保持联络，一起来关注接下来更具难度的比赛。好，返回。在真实的火灾现场，火势造成的房屋坍塌或交通堵塞会使我们的消防队员们在行进的过程当中经常会遇到线路复杂的情况，这一关我们就模拟了他们在执行任务的时候可能会遇到的一些障碍，考验我们的消防队员们连续穿越障碍灭火的能力。来看这一关的比赛规则。
障碍灭火比赛规则，要求消防员在穿戴全套防火服及空气呼吸器的情况下，依次翻越2米高的高板墙，第一次徒步通过20米长的火龙及15米长的独木桥，并在通过障碍的过程中分别采用立姿、蹲姿和卧姿将三处火点扑灭。比赛采用计时制，用时最长者即告淘汰。在第一关比赛中，表现得勇猛顽强的刘冰率先上场，而第二关比赛，消防战士同样要身穿40多斤重的防护服及空气呼吸器。开始。背上空呼，然后过障碍打水袋，你要消耗很大的体力，而且戴上空呼之后，呼吸跟外面呼吸很不一样。消防战士在执行任务时所背负的空气呼吸器，一般能够保证一个小时内正常频率的呼吸给氧，但是本关比赛，则是考验消防战士连续翻越障碍灭火的能力。这就意味着呼吸频率一旦过快，就很有可能出现氧气不足的现象，这也使得比赛更具挑战性。根据比赛规则，刘冰将采用站姿进行灭火，而这也给了他调整呼吸频率的时机。此关难度极大的比赛，就是为了考验消防战士们在火灾现场遇到环境复杂或地势险要时，依然能够随机应变的能力。过火龙的时候，背的力气比较大，他在那蹲的时候，水袋里压力一下把我给拽倒了，所以我就双手抱着水枪扛在肩上，身体尽量的往前倾。采用蹲姿灭火是本关比赛三种姿势当中最难掌握的一种，难度就在于出水的瞬间能否控制好水枪的后坐力。有所准备的刘冰顺利通过了这一考验。刚上独木桥那一下，我心里还是有点担心，怕在独木桥上，因为衣服的厚重和雨鞋的重量，怕在独木桥上跌倒下来，所以上了独木桥之后，我明显把速度给放慢下来了。比赛到了最后阶段，消防员的体能已经达到了极限，所以为了做到万无一失，刘冰他取稳中求速的战术，安全通过独木桥障碍，而最后一个火点将要采用卧姿灭火。刘冰只要把握好每个细节上不出现失误，就能够在这场挑战自己耐力、体力以及专业技能的比赛中战胜自己。障碍灭火比赛成绩，刘冰用时1分56秒。接下来上场迎接挑战的是王露露、孙振山和沈孝存三名队员，同样对于晋级充满信心。作为参赛队员中年龄最小的王露露，比赛一开始就表现得非常紧张。在第一次没跳过之后，然后我就想到后面我要用我更快的速度来弥补我前面失误所耽误的时间。及时缓解了紧张的状态，第二次冲向高板墙的王露露一跃而过，但是这一失误让他在比赛一开始就叫其他队员慢了4-5秒的时间，无形中又使得王露露背负了更大的压力。但在上一关比赛中机智果断的出色表现，也让我们有理由相信他能够如他所说将拖延的时间尽快赶超回来。同样在上一关中给我们留下深刻印象的孙振山，比赛进行得非常顺利。当我进到火炉的时候，烟雾挺大，我只能凭借两侧的火焰来判断我前进的方向。虽然被火龙中的烟雾迷蒙了双眼，但是经验丰富的孙振山很快就找到了快速通过的方法。接下来最具难度的蹲姿灭火，孙振山能否经受住考验？孙振山表现得沉着冷静，稳妥地控制住了出水时的后坐力。比赛到现在，无论是速度上还是技能上都表现得完美无缺。而与孙振山曾在第一关搭档比赛的沈孝存同样表现得非常出色，前两个环节没有出现任何失误。此时体能大幅度下降的沈孝存将要迎接卧姿灭火的挑战，
对于这位年轻的消防战士来说，无疑将是一次难度极大的考验。尽管卧倒后已经不再需要体能，但是沈孝存始终没有放松，在保证灭火动作标准的同时，尽全力迅速扑灭最后一处火点。当我站起来，我给裁判喊好的时候，裁判没给我停秒，裁判告诉我意思是火没有灭。当我一看的时候，那第三个火把又复燃了。沈孝存在没有完全浇透火点时急于喊了报告，反而使他拖延了比赛用时，而这一失误是否会导致他遗憾地离开赛场？一起来看最后的结果。障碍灭火比赛成绩，王露露用时2分02秒，孙振山用时1分59秒，沈孝存用时2分05秒。第二关比赛中，我相信你们都发挥了自己应有的水平，但是想要在超级战士的比赛中走得更远，必须要不断超越自己。沈孝存，由于你这一关用时最长，所以你被淘汰，请离开超级战士的赛场。这一次被淘汰我很遗憾，但是我也是有收获的，让我发现了我的不足，我对自己的体力分配的不合理，考虑的不是很到位，所以在这次比赛结束以后，我会在以后的训练中更加严格的要求自己去训练。经过了前两关基本技能的比拼，三名综合素质过硬的消防队员将有机会争夺本期超级战士终极决战的资格。这第三关比的是单人遥控操作水炮，大家看，我手中就是一个遥控器，它将操纵着设在地下的水炮向着着火点进行喷射。这看似简单的操作，如果没有经过严格专业训练的话，根本无法完成任务。水炮打靶比赛规则，三名消防员按抽签顺序比赛，首先要求参赛队员迅速将两盘水袋连接至移动消防水炮，消防车给水后要使用遥控器调整水炮的角度，将随机出现的三处火点扑灭。比赛采用计时制，用时最长的队员将被淘汰。第三关比赛，一向沉着冷静、善于运用战术的孙振山率先上场。本关比赛主要考验消防战士遥控操作移动式消防水炮的能力，对于专业技能的要求非常高，而这种移动式消防水炮具有射程远、操作起来简单灵活等特点，它的炮身可以根据火点位置和高度做任意角度的调整。进入操控区时，先把炮头调到中间的位置，以便于它不管是一层、二层，哪一层出靶牌，我都可以以最快的速度把它消灭。孙振山根据平时执行任务中积累的经验，在出水之前预调了水炮的角度，当水炮的压力达到一定数值时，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消灭火点，有效地节约了比赛用时。由于在实际执行任务的过程中，消防战士经常会遇到火点存在爆炸物而不能近身，或火场需要长时间冷却降温等危机情况，这时移动式消防水炮就能够协助消防战士来完成这些工作，可以很大程度上的降低不必要的人员伤亡，是消防员在执行任务时经常会用到的辅助工具之一。孙振山娴熟的操作使得他很快就扑灭了前两处火点，接下来位于5层楼高的最后一处火点，也是最难调整角度的火点，期待着孙振山能够延续之前的优异表现，尽快将这最后一处火点扑灭。水炮打靶比赛成绩，孙振山用时46秒。接下来上场的是在前两关中表现得勇猛过人的刘兵。第三关上场之前，
我观察了场地的风向和风势，这样可以使我更好的以最快的速度射灭所有的靶位。结合了平时执行任务时的经验和比赛现场的情况，刘冰似乎非常有信心能够超越之前孙振山46秒的骄人成绩。连接水带是一名消防战士要求具备的最基本的技能之一，通过层层筛选出的参赛队员对于基本技能的掌握自然不在话下。刘冰连续流畅地做好了出水前的准备工作。看到第一个靶位出来之后，跟我水炮头垂直的靶，只要我把水炮头往上扬，就可以很快的扑灭火力。由于参赛队员在比赛前对于自己将要扑灭的三处火点位置并不知情，所以这一关比赛同样是考验消防战士临场的快速反应能力和随机应变能力。这一关的难度就主要是手眼合一，手上的动作一定要跟着眼睛的视线。善于快速总结经验的刘冰很快就找到了完成这一关比赛的诀窍。此时只要尽快扑灭最后一处火点，就会多一分晋级的把握。水炮打靶比赛成绩，刘冰用时48秒。能够进入第三关比赛，让年轻的王露露充满自信。面对前两名队员零失误的出色表现，最后上场的王露露也背负着不小的压力。因为两盘水带同时甩，比较会容易出现失误，所以我就一盘一盘来甩。为了确保不出现失误，一向机智果敢的王露露采取了较为稳妥的方式铺设水带，但是本关比赛竞争非常激烈，胜负可能就在分秒之间。因为那个水炮口打出来的那条水柱是一条弧线，所以我要往上稍微调上一点。为了使大部分的水柱落入火点，王露露将水炮的角度调得较高，迅速扑灭了第一处火点。比赛过程中，他善于运用自己的智慧，不断尝试并摸索出可行性强的战术。当第二个火把出现以后，我根据灭掉第一个火把的经验和当时的风向，我预先调整了水炮的角度。但是这一次王露露预先调整的角度过大，并没有在火把出现的瞬间及时调整好水炮的角度，浪费了时间，还剩下最后一处火点。而王露露比赛到现在的用时基本与目前成绩落后的刘冰相同，到底谁将有机会进入超级战士的决赛，谁又将遗憾地离开赛场，一同来看最后的计时结果。水炮打靶比赛成绩，王露露用时51秒。第三关的比赛结束了，在这样高对抗的比赛当中，出现任何微小的失误都有可能带来失败的后果。王露露，在这一关你的成绩最不理想，所以你被淘汰，请你离开超级战士的赛场。你好，张丽。你好，李彦军。经过前三关的体能和专业技能的比武竞赛呢，这些可爱的消防战士们已经为我们上演了太多的精彩的瞬间。我也一直在密切的关注着赛场上的变化。是的，因为我就在比赛的现场，所以说呢，能够更加近距离的接触我们这些非常可爱的消防战士。现在第三关的比赛刚刚结束。相信进入决赛的两名队员，他们的表现一定给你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是这样的，两位比赛的孙振山和刘冰这两名消防队员的实力呢都非常的强劲，也让我更加期待接下来的决战，看看到底谁会成为我们第一位消防兵的超级战士冠军。没错，和你一样，我也非常的期待，让我们一起关注最后的终极之战。
决战即将开始，两名留在赛场上的消防战士将向本期超级战士的冠军发起最后的冲击。为了让大家看得更加的清楚，我们模拟了一个火灾现场。大家看，这里有十个正在喷着火舌的煤气罐。说实话，我还是第一次这么近距离的站在正在燃烧着的煤气罐旁边。说不害怕那是假的，我的心已经提到嗓子眼上了。观众朋友们可以想象，如果在一个房间里真的有这么多燃烧的煤气罐，我们的消防队员们该冒着多大的生命危险。这最后一关，我们考验的就是他们的胆量和他们的顽强的作风。来看决战的规则。防爆转移比赛规则，两名队员按抽签顺序比赛，参赛队员要身穿全套避火服及空气呼吸器，将相距20米外的十个喷着火舌的液化气罐转移到比赛起点处的冷却区，冷却区设有水枪洒水降温。比赛采用计时制，用时较短的队员将获得超级战士的冠军。经过了前三关紧张激烈的比拼，综合能力过硬的孙振山站在了最后决战的比赛场地。面对十个喷着火舌的液化气罐，没有过人的胆量根本无法完成比赛，但是这确实是消防战士在执行任务中经常遇到的险情。因为我不知道煤气罐它着的时间有多长，所以我选择了两个手一块搬，如果它着的时间越长，对于我的危险性越大。比赛当中，消防战士身穿的避火服有20公斤重，而每个液化气罐重40公斤，相当于参赛队员要连续搬运400公斤的重量。而长时间的燃烧也使得液化气罐的温度急升，即使消防战士手戴防护手套，但基本只能抵抗前几次搬运时液化气罐的温度。如此困难重重的比赛，也是超级战士栏目自开播以来最具惊险性和挑战性的一次终极之战。按第三趟的时候，感觉体力有些不足，已经下降到1%左右，所以导致了速度明显的放慢。难度极大的比赛让实力强劲的孙振山也出现了体力不支的情况。而面对这种高负荷高强度的比赛，怎样才能更加合理的分配体能，也将是本关比赛制胜的关键。现在孙振山第四次提起了液化气罐，虽然我感觉到手有点烫，但是我仍然坚持，为了争取更短的时间。在体能消耗殆尽的情况下，液化气罐的温度也越来越高，每一次搬运都是对自己的胆量及耐力的一次挑战。接踵而至的考验使得孙振山遇到了本次超级战士比赛中最大的难关。由于自己的体力已经达到极限，所以只有凭借自己的毅力支撑着自己奋力一搏。丰富的救灾经验让孙振山具有绝对过硬的军事素养，顽强的战斗意志和拼搏到底的战斗精神更是孙振山支撑自己疲惫身躯的信念所在。也正是凭借着这样的精神支柱，我们的消防战士才能勇猛顽强地挽救更多的财产和生命。决赛比赛成绩，孙振山用时2分11秒。能够连闯三关进入到决赛，给年轻的刘兵增添了信心，而对于超级战士的荣誉，他更是势在必得。面对对手孙振山的出色表现，同样是对胆量、体能、耐力的高难度挑战，刘兵为自己制定了相应的战术，尽量让自己跑得快一点，然后滴上液化气罐之后得把自己的步数调好了，始终都保持这一个频率。根据自己的体能情况，刘兵在比赛一开始并没有全力冲刺，面对这种体能要求较为严格的比赛，只有将自己的体能合理分配到比赛的各个阶段，才能提升整场比赛的速度。但是要想战胜对手，这样的战术还不够保险。而此时的刘兵似乎也意识到了这一点，
搬运过程中的速度有了明显的提升。液化机罐的温度越来越高，在每一次搬运的时候，手上的温度也觉得越来越烫。刘兵也遇到了与孙振山同样的情况，持续燃烧的液化机罐温度越来越高，但比赛才刚刚进行到一半，刘兵似乎比孙振山更早地遇到了比赛中的难关。但是手掌上的灼热并没有让他放慢脚步，对于超级战士冠军的渴望和坚韧不拔的意志，让刘兵始终在奋力追赶时间。当时我想坚持地跑过去，但是手烫的实在不受自己的控制了，突然脱手。这一失误拖延的时间，刘兵必须要用仅存的一点体能全力追赶，他需要用出色的表现证明自己的实力。当我第五趟奔向液化机罐的时候，手非常的疼，心想手可能被烫伤了吧。但是我想，如果这是一场真正的险情，因为我自己个人的伤痛而不能去火场的话，这样会对人民群众的生命和财产造成损失。我是一名消防员，我的使命就是保护人民的生命和财产，所以我必须坚持到底。凭借着过人的毅力，刘兵在体能消耗殆尽的情况下，依然高标准地完成了比赛。尽管我们节目组在比赛前想尽了一切办法确保每一位队员的安全，却还是出现了这么一次小小的意外。即使用冷水冲洗后，刘兵的手掌已无大碍，但是经过这场意义非凡的比赛，再一次让我们见识到了消防战士们在维护人民生命财产安全时迎难而上、赴汤蹈火的战斗精神。决赛中，刘兵和孙振山的表现令人赞叹，无论是谁夺得冠军，都无愧于超级战士的殊荣。决赛比赛成绩，刘兵用时2分08秒，刘兵获得了本次超级战士的冠军。本次超级战士义务竞赛已经圆满结束，下面有请山西省消防总队副执法政委做点评。在本次超级战士白兵烈火竞赛中，太原消防支队的战士们表现出了扎实过硬的业务技能、冷静果断的战斗作风和敢于挑战的精神风貌。你们在赛场上的优异表现，既展示了你们平时的训练成果，也充分体现了竞赛的价值和意义。在本次超级战士单兵烈火竞赛中，刘斌同志表现十分优秀，获得了超级战士的荣誉，让我们向他表示祝贺。下面有请山西省消防总队副执法政委为超级战士刘斌颁奖。作为一名普通的消防战士，能够参加这样的比赛并获得冠军，我感到非常的高兴和激动。在我们这一组中，大家的实力都不错，给了我很大的压力，但是支队领导和同志们对我的信任、支持和鼓励给了我莫大的动力。我将把自己的全部力量和热情奉献给消防事业，努力做到更好。通过今天的比武竞赛呢，让我们见识到了消防部队消防战士们的本领，也感谢刘兵和他的战友们给我们带来的这场紧张激烈又极具观赏价值的比赛。
我们在表示赞叹的同时呢，也向他们背后所付出的不懈努力致敬。好了，观众朋友，今天的超级战士节目到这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有什么比这更好的称呼？有什么比这更高的荣誉？一路拼搏，不畏枪手，天一样的坚强，钢一样威武。一路拼搏是标兵，时刻准备冲冲冲，人生艰苦，常在冲。